切勿擅自採摘藥用植物作為中藥煎煮服用或以之配藥。在服用任何中藥前，應先諮詢中醫師的意見。一些植物的根、葉、果實、種子或其汁液都可能含有毒性，可透過皮膚接觸或進食，引致過敏或中毒反應。若懷疑或出現中毒症狀，請立即求醫。圓錐遠志外來植物。黃芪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偶數乳狀複葉，紅花游移花序，中藥名黃芪，性味功能樹皮、微苦、辛、平，行氣、化濕、導滯，葉微苦，涼，清熱止痛。木薑二波，多穗柯，香港原生植物。烏毛蕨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中藥名烏毛蕨貫眾，性味功能味苦，性涼，清熱解毒，活血止血，驅蟲。銀柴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葉柄頂端具兩個小腺體，單葉互生。南海藤，牛大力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一回乳狀複葉互生，小葉對。木芙蓉，外來植物，單葉，中藥名芙蓉，性味功能花、辛、微苦、涼，清熱解毒，涼血止血，消腫排膿，虛寒患者及孕婦禁服。葉辛苦涼，清肺涼血，解毒消腫，孕婦禁服。根辛微苦涼，清熱解毒，涼血消腫。江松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，中藥名江松，性味功能枝葉苦、辛、涼，化瘀止痛，清熱解毒，利尿通淋，殺蟲止癢。根苦、辛、寒，驅風除濕，解毒利尿。華南梢、華南巧，香港原生植物，香港稀有及珍貴植物，單葉互生，二裂葉。沼生金紐扣，白背黃花稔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中藥名黃花稔，性味功能味辛，性涼，清濕熱，解毒消腫，活血止痛。車前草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中藥名車前草，性味功能全草，味甘，性寒，清熱利尿，涼血，解毒。種子味甘，淡，性微寒，清熱利尿，滲濕止瀉，明目，驅痰。石子，華石子，香港原生植物，香港稀有及珍貴植物，單葉對生，中藥名石子，性味功能甘、微辛、苦，微溫，有小毒，活血去瘀，去濕止痛。布渣葉、破布葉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互生，中藥名破布葉，性味功能酸、淡、平，清熱利濕，健胃消滯。